慢性咳嗽的饮食的咳嗽孩子的一个饮食的话，我们肯定还是一个是要有营养，另外一个还是要好消化啊。对于慢性咳嗽，如果没有明显的这种就是过敏史的话，我们就一般蛋奶啊，对牛奶、鸡蛋的话，如果不过敏的话，我们建议还是要吃，因为孩子在生长发育过程中，他需要蛋白质啊。另外一个，你如果单纯的就是吃的太清淡的话，对孩子的一个营养，他免疫力可能都受到影响。但是就是如果这个孩子就是咳嗽痰特别多的时候，我们就肉呀、鱼虾这些东西的话，我们不建议吃的太多。另外一个凉的东西、生冷的东西啊，我们尽量的少吃啊。如果这个孩子是一个过敏体质，比如小的时候又有湿疹啊，或者有荨麻疹的这种病史的话啊，我们一定要查查过敏源啊，看弄清楚到底是对什么东西过敏呢？如果是对有些东西过敏的话，我们尽量的回避过敏源，尽量的不要接触这个东西。当然，如果的话，回避不了的话，那我们还是尽量的还要以调理或调节孩子的体质为主。